接下来是正道，我们把时间交给牧师。今天的题目是复活生命的确据。我们一起低头祷告。天父，我们恳求你真理的圣灵引导我们进入真理，看见主你怎么引导多马，以及教会怎么接纳多马，并且带给我们以下的真理。我们欢喜领受，奉基督耶稣的名祈祷，阿们。弟兄姐妹平安。今天是复活期第二主日，所以我们刚才所读的经文里面，耶稣的第一次显现是对摩大拉的玛利亚，或者是说为玛利亚、沙罗米以及还有雅各的母亲。但是第二次是对多马以外的10个使徒，第三次是对10个使徒加上多马。那我们今天因为是复活期的第二个主日，所以第二主日就是耶稣第三次的显现，所以我们把焦点聚焦在约翰福音20章24到29节。耶稣领这一位多疑恐惧的多马走出他生命的低潮、死因的幽谷。那我们把今天的经文分成3个部分。第一个部分是耶稣怎么去改变转化多马，第二部分我们来讲那个多马的宣告他的信仰。第三次我们来讲那个约翰福音里面最后一个福气。好，今天这3段经文都是约翰福音里面的蛮高峰的。我们首先来看多马这个人。多马的个性非常的两极化 ，bipolar， 他这个人又郁又躁，外面冷漠，里面热情，然后呢，自我防卫非常的重，但是等到他的防卫一打开的时候，又是热情奔放的人，所以这个人值得我们来学习。好，我们来看，耶稣在复活日的当晚跟门徒显现的时候，多马缺席，所以当众门徒都看见耶稣、抚摸耶稣，并且见证耶稣复活的时候，讲给多马听。多马不为所动，而且多马还变本加厉说：“他提出一个苛刻的条件，我非得看他手上的钉痕，用手指头探入那钉痕，我再用手探入他的肋旁，我总不信，我总不信。”所以传统上我们都把多马当作是一个多疑者，那其余的10个人一见就信。其实呢，使徒虽然门徒看见主就喜乐了，那是20节20章的20节的下半节。可是关键在耶稣说：“愿你们平安。”就把手跟肋旁给他们看，那是上半节20节的上半节。换句话说，众门徒是亲眼目睹耶稣手上的钉痕跟肋旁的刺痕以后，看见主就喜乐了。所以多马的要求并不过分，这样了解吗？所以我们不要把多马贴了负向的标签。那我们来看到底耶稣怎么对待这位颇有主见，但是又自我封闭、多疑恐惧的多马，走出他心灵的枷锁，走出来。然后呢，向他外在的世界开放。我们来看，过了8日，门徒又在屋子里，多马也和他们同在，门都关了，耶稣来了，站在他们当中，说：“愿你们平安。”那是一个礼拜后的一天，就第8日，门徒仍旧在聚会的那个晚餐厅里，最后晚餐的晚餐厅里，那门户依然紧闭。然后呢，外面犹太人仍然要抓这些门徒，但是这一次不一样了，多马在场，而且没有再提到他们怕犹太人，因为上个礼拜的显现，主耶稣把他们的恐惧转化为信心跟平安但是这11个人唯独有一个恐惧的，那就是谁？就多马，了解吗？那多马的恐惧不安，所以耶稣一见面的时候，先说什么？愿你平安。他没有责备多马，
没有羞辱多马，先安多马的心。这使我们想起耶稣在钉十字架之前，他应许要把平安赐给他的门徒，所以这个平安是 shalom， 是与神、与人、与自己和好。你知道，焦虑不安是我们人生的大敌。焦虑不安的人到什么地方都不安，到什么地方都不安，然后呢，做什么事都不安。哎呀，就整天活在恐惧里面。我认识一个弟兄哦，我在台北的时候，他一直问我，我说你干嘛问这个干嘛？牧师，你到底有多少钱啊？你存款多少？你怎么会那么平安呢？我说平安跟钱无关啊。他就跟我讲说，我现金存款只有3900万，股票不算，可是我整晚都睡不着。他问我多少，我说我大概有6万了。哈，你怎么睡得着？然后他说，你3个孩子，哇，那学费怎么贵啊？我就1个。我那时候还在读大学，他那个孩子还读国一耶，他整天那不安。然后他说：“你有几栋房子？”我说：“没有嘞。”他说：“我有2栋，在天母都每一个都120平，可是我整晚睡不好。”我说：“你睡得好睡不好，不是在于房子的问题，你内心到底有没有平安？”耶稣没有谴责多马，他却满足多马的要求，这好像很荒谬。可是这是耶稣。耶稣，我们要学耶稣。耶稣是先给恩典，再要求。我们是先要求你满足我的条件，我才给你恩典。那这不是恩典的了。耶稣的爱是无条件的爱，而我们的条件，我们呢是如果式的爱。如果你给我考上好的大学，如果你考上高普考，如果你好工作，我就爱你。哦，这是如果式的爱。因为式的爱是，因为你跟我很投缘啊，因为你很听我的话，因为怎么样，我才爱你。这2种爱都有条件的。如果式的爱认为你一点都不值得我爱，除非你满足我的条件。当我满足你的条件的时候，你又提出新条件，我永远在背后追赶。这一种叫如果式的爱。因为式的爱，如果式的爱被爱得很痛苦。因为式的爱呢，是因为你跟我很投缘，万一我跟你不投缘呢？因为你讲话很好听，万一不好听呢？所以被爱的没有安全感，被爱的没有尊严跟没有安全感，都是我们人一般的。可是耶稣来带领这一位多马，他却怎么样？先个恩典，我把锁给你看，钉轮给你看，让他经验到基督的大爱。所以你有没有发现，耶稣然后最后才讲说，不要疑惑，总要信。耶稣的意思是说，你看我为你受伤，你不要躲进冷漠的保护网，走出你真实情感的世界吧。的确，伤口是爱的标志。有一位母亲带她的孩子脱离火场的时候，结果她烧到她颈部跟她的背部，然后她就抱着孩子，孩子都没有受伤。孩子长大以后，他每次看到妈妈颈部的伤痕，就感受那是真实的爱。多马就从情感的冷漠当中，看到耶稣的爱的伤痕，他整个情感就在里面冷漠的时候，那个冰化溶解了，爆发出来，他就投入了耶稣的爱，热情的回应说：“我的主，我的上帝。”这里值得我们学习。我们之间夫妻的爱叫做恩爱，然后对儿女的爱是要有恩情。上帝是有恩典、有怜悯，不轻易发怒，且有丰盛的慈爱。那耶稣基督就把爱活出来，对待多马，对不对？然后我们来看，我们也来学习另外一个，我们来学习什么？这个教会怎么接纳这个多马这个人呢？多马这个人怎么还会跟教会有关系呢？我们来看，多马这个人很有勇气。为什么？因为门徒当时，门徒是当时唯一接纳多马的人的团体，同意吗？他出去外面，犹太人已经把他抓了，罗马人已经把他当作通缉犯了。多马这个人，在一个被接纳的团体里面，会不会产生同侪的压力？会不会？然后呢，多马却敢独排众议，无惧同侪的压力，不人云亦云。然后呢，说出自己的
自己的那个怀疑，他没有忽略自己在信仰的需求，他勇于探索真相。所以多马说：“我非看见什么什么不可。”这样了解吗？因为这个有主见。然后呢，多马这个人，他其实他发出的问题也很有启发性。为什么？他说：“我要认识基督，耶稣，因为这个耶稣死在十字架上，他又复活，他又说他的死是为世的罪死，为我的罪死。如果他的死而复活那个钉还在的时候，我就认出耶稣。换句话说，我要认耶稣，我不是从物质外面表面，而是看到这位死而复活为他的爱的记号。这个问题也发得很有智慧。好，所以我们从多马身上学这个功课。多马有主理性，他不接受门徒的见证，未完全认同整个团体的信仰。但是他这个人没有一刀两断呢，他留在团体当中呢。他继续的聚会，继续的交通，然后他真诚的开放。这个人面对多方的压力啊，但是坚持对话，寻求理解。他没有阳奉阴违啊，没有表面接受啊，内心呢被动冷漠抗拒。他的勇气跟挑战，不单单没有损害教会的信仰，反而使教会的信仰更成熟、更有说服力。这一点是我以前从来没有想过的。我越想，我觉得我越来越像多马。好，我们再来看教会对多马，初代教会对多马的接纳。这一点也让我很惊讶。来，初代的教会你知道吗？第1天跟第8天不一样的地方是什么？同样在聚会那个最后晚餐的厅，同样聚会，同样把门窗关起来，同样的外面都是犹太人准备要抓他们、通缉他们。这时候不一样的是多马在，对不对？第二个不一样的是什么？没有在旁述者，没有在提到他们因为惧怕犹太人。耶稣已经把平安化成勇气，这个我们刚才已经提过了，我为什么要再讲一遍？耶稣基督不但给这一些如惊弓之鸟，这一些做鸟兽散的人重新聚集的时候，耶稣给他们平安 ，Shalom。耶稣又给他们喜乐，了解吗？耶稣又给他们使命。你们留下谁的罪，谁的罪就被留下；你们赦免谁的罪，谁的罪就赦免。就福音的那个，你有没有发现，这一些门徒这10个人，就牢牢的记住，把这样的平安 Shalom 去包容一位这个跟他们一样不同的怪胎，了解吗？讲都讲不听，我们10个人讲都看过，他就是不听，他还是包容他，还是 Shalom 与他和好。耶稣基督成为我们的和睦，成为我们的平安。所以这是给我们很大的学习。初代教会包容异议者，接纳另类的声音所带来的挑战，他不视为离经叛道，或者不服从领导，就不把他，甚至于不会把他当作你是陌生人、陌路人，我就给你摒除于团体门外。甚至于他那个没有破坏他，也没有引起战争。你有没有发现，这一些教会多马的转化过程，耶稣基督是一个重要的因素，但是教会也扮演了很大的角色。你有没有发现，现在不论是保守跟开放的教会，都没有勇气面对教会团体的意义，真的都互相排斥跟攻击，实在是那个。好，多马这个人不相信核心的信仰，早期的教会没有，初代教会没有把他当作是非黑白一刀切，立即赶出去，没有。他虽然在团体中造成不和，但仍留在团体，并且得到团体的接纳。教会如果在信仰上遇到疑难跟挑战，就诉诸权威，而没有实事求是面对问题，教会就沦为陈腔滥调，失去应有的生命力跟感染力。所以教会的包容，整个它就多马的改变。好，这是第一点。第二点，我们来看多马的宣信 （confession）， 宣告他的信仰。他说：“我的主，我的上帝。”你有没有发现，好特殊啊！耶稣在第8天显现的时候，不但邀请他、允许他、给他机会、给他恩典，说：“伸过你的指头来。”
对不对？伸出你的手来，摸我的手，探入我的肋旁。然后接着耶稣说什么？不要疑惑，总要信。这个字的希腊文最好的翻译法说，要成为一个相信的人，不要成为一个不信的人。他说：“我总不信。”来，请注意哦，这里有2个名词哦，一个是疑惑，疑惑是理性的困扰，不信是意志的抵挡。不信是你怎么讲我都不信，这样了解吗？疑惑是我介于知与不知之间。我如果全然知，不用疑惑；如果全然不知，我也无从疑惑起。所以在这2个之间的时候，耶稣把它分清楚，说你不要一直疑惑到最后死不信，就变成意志的抵挡。你不要停止这个，你转为要成为一个信的人。耶稣基督是用身教，愿你平安，接纳他；耶稣用言教，说伸出你的手来；耶稣也用刑教，刑罚的刑。我为你受钉痕，我为你受勒伤，我为你死。所以多马虽然心硬如铁，他也不得不融化。他答说：“我的主，我的上帝。”你知道吗？这是福音书里面最美、最美、最卓越的信仰宣告。这个刚好跟约翰福音说第1章说：“太初有道，道与上帝同在，道就是上帝。”而多马这里说，道就是耶稣基督，这样了解吧？前后呼应。然后呢，他就发现哦，我承认耶稣的神性，他是神的儿子。他从起初是，现在因为复活的大能，更显明他是。所以他的宣告比保罗在罗马书第1章3节到4节更早。保罗说，按着肉体，耶稣基督是从大卫后裔生的。按着圣战的灵，是因从死里复活，以复活的大能显明是上帝的儿子。所以他说：“我的主，我的上帝。”表明耶稣的复活是进入永生，进入永生跟上帝合而为一。你们知道，耶稣曾经复活拿因寡妇的独子，复活拉撒路，复活雅鲁的女儿，但是这一些只有数年的现世生命而已啊。耶稣基督是给我们永生，所以基督是复活的主，掌握生命跟死亡的钥匙。所以启示录1章18节就这样子，耶稣拿着阴间跟死亡的钥匙，耶稣基督死了，现在又活了，又活到永永远远。所以这个信仰里面就宣告，而且是我的，了解吗？你发现什么？那个多马这个人很有主体性，他敢独排众议。等到他一信主的时候，他接纳耶稣成为我的救主，我不再人云亦云，耶稣基督就是我的主，我的主，我的上帝。所以，亲爱的弟兄姐妹们，他这种宣告是经过了理性的困扰、人性的挣扎。所以，我们如果对信仰有疑惑，并不可耻，宁可做一个诚实的怀疑者，不要做一个一知半解或者马马虎虎的信徒。要继续求答案，继续查考圣经、祈祷，而不要心急，也不要因为怀疑而成为不信者，用意志抵挡，放弃努力。所以要积极的参与团契。如果你的个性是这种像多马这种型的，我建议你参加诗班，唱诗歌，然后体会那个诗歌里面的那个感动。然后呢，教会在唱诗的时候开口一点，手也举起来，跳一跳，了解吗？敬拜赞美的时候参与一点，你的心跟手一动你的心就会开了。不要再做冷眼的旁观者。我不是冷眼旁观者，我讲到刚才上一堂是讲台语啊。所以我来这边要换换频道，你知道吗？刚才全部用台语思考，现在换成用华语思考，所以我很辛苦所以我在那边拼命祷告让我，不然我那个台语全部都冒出来，你知道吗？所以我是很辛苦在祷告，不是不冷漠参与。如果我今天不讲道，我在下面我一定跟你们一起唱。就像这多马一样，就参与起印祷文的时候就练出来，你心就开了，这样了解吗？好，一方面是继续查考圣经然后一方面所以有多余恐惧的人，他的信仰历程比别人缓慢，但是他要有出埃及的经历去冲击，然后呢，他就可以怎么样？生命更丰富，所以他就可以
更多的把信仰有更多面的体验跟思考。好，最后我们来讲真正的福气。你们知道，我们知道马太福音第5章开始，耶稣一出来传道，先就讲8福，然后呢，约翰福音里面呢，一次到处都讲福气，最后一个福是什么？那没有看见就信人有福了。好，这句话其实是下半句，上半句耶稣对多马说：“你因看见我才信，那没有看见就信人有福了。”所以上半句是对谁呢？对多马，其实也对那10个门徒，都是看见才信嘛，对不对？他们是复活的第一手的见证者。那我们这些人呢？哇，没有看过耶稣，做梦都没有梦过，对不对？那个我在教会第一次慕道的时候，我看到宋汉杰的传记啊。宋汉杰他在那个医院里面祷告的时候，发现耶稣穿着白衣，整个跟他显现说：“小子，你的罪得赦免了。”那时候我很感动，我祷告完了又看耶稣起来，怎么都没有。OK， 有一些人常常见证或者他看见耶稣。这个上1世纪看见耶稣最多的、最有名的是印度圣徒孙大信。孙大信平均每一天看耶稣看20几次，他做见证，他影响很大。孙大信这个人在印度传福音，甚至到西藏传福音，都打赤脚，然后只穿一个薄薄的毯子，冰天雪地照这样子，那个活的见证人。你知道尼泊尔的国王跟那个把他关在那个狮子坑里面，监狱里关在那个地窖里面，把他锁起来，结果他好几次又出来。这个是上帝给人特别的恩典。对于那些锡克教，他也喝过毒毒喝下去，你知道吗？他叔叔说：“你愿意放弃基督教，我整个满山满谷的那个全部给你。”因为他叔叔没有儿子，他就是不要，不要，那你把它喝下去，喝的毒药是一般毒药的20倍呢。结果他全部喝了，然后就怎么样，就躺下去吐了以后就睡了2、3天，又醒过来。这个是上帝特别拣选的啦，了解吗？那很多人说：“哎呀，孙大信，我们好感动，我巴不得像你这么福气。”结果呢，孙大信说：“没有啊，你们比我有福气啊！因为耶稣说，那没有看见就信人有福了，了解吗？所以我们比他还有福气，我们比多马还有福气。来，所以我们这里看，这是约翰福音最后的福，临到世世代代教会所有会众，给我们莫大的鼓励、莫大的安慰，也莫大的挑战。虽然我们肉眼没有看见，但是我们不必因为我们没有见过历史的耶稣，也没有看过复活显现的耶稣而自卑又沮丧，因为我们不用肉眼，用心灵的眼睛，我们会看到跟耶稣建立更美、更深入的关系。就好像夫妻之间呐，如果纯看外貌，对不对？有个弟兄说：“拜托啊，牧师，你不要跟我介绍河马，那种型的啊。”可是你不知道你长得像大象，我了解吗？如果看外貌看什么，那一种感情那个不长久了。真正的婚姻里面，是从友谊、友情进入爱情，然后进入恩情，然后又有亲情，又有儿女，整个最后呢，他们这是一个圆满的这个。亲爱的弟兄姐妹们。这个初代教会的喜乐的信仰、平安的信仰，跟那个爱跟包容的信仰，对待多马。好，我们这里给我们挑战，我们这些人是多么有福气啊！我们都同样可以领受，所以这个不见，不是视而不见，而是不能具体的看见，而是什么？但是我们肯定。生命上帝的临在，我们不需要外在的证据。这一方面，求主帮助我们。我们基督徒呢，变成什么？接受使徒的见证跟圣经的话语，我们才信。然后圣灵的感动，使我们的心发出我的主，我的上帝。所以这一段圣经其实在告诉我们，
成为一个真正有信心的人。耶稣转化了多马啊，多马这个人虽然有意见不同，留在这里继续的团契，而团契也包容他。然后呢，他宣告他的信仰是个别性的信仰，也是教会整体的信仰。最后，他带来的真正的信是真正有福气的。所以，求主帮助我们，我们要祈求复活的耶稣基督。首先，不要把我们自己自我封闭起来；第二个，求主赐给我们平安、喜乐，胜过恐惧，胜过退缩。最后，求主帮助我们从多马的教训里面，不要做一个不信的人，总要成为一个信心的人。求主赐给我们，并且我们能够宣告我们的信仰，把我们这个信仰跟更多人分享。我们一起低头祷告。慈悲的主，我们感谢你，求你施恩怜悯。你怎么样改变、感动多马的心，也照样感动我们每一个人。主啊，让我们有机会，也能够让我们这个教会成为一个像初代教会这样一个包容的教会，一个慈悲怜悯的教会，学习基督的教会，满有祝福跟宽恕。对于伤害我们的人，我们仍然包容跟接纳。求主为赐福我们这些人，因为没有看见就信人有福了。奉基督耶稣的名祈祷，阿门。谢谢牧师的分享。